只是你若是手机啊无开、无关机，还是无开震动的，请为着咱礼拜安静，家己存在震动。耶和华是我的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要行自水。耶和华是我活命的归来，我要行自水。有一项事，我甲对耶和华求，我永远第二爱得着。就是一世人徛起耶和华的厝，看伊的灵光，照亮伊的地。这是咱做伙吟诗来敬拜咱的上帝。圣诗五十九首，圣诗五十九首。上帝主人至尊无对，对咱人大家应该敬畏。幸亏无论名臣富贵，强豪富茂，天地作为。
的年，我很欢喜。愿你的所做着你的路福显现，愿主，阮的上帝的美妙点在阮的顶面。Thank you.
感谢你的稳定，亲属阮安排有真侪一礼拜。不管伫今仔日，搁感谢弟兄姊妹，大家聚集伫你的面头前敬拜你，搁感谢你特别的疼他。伫阮教会无目者的期间，依然保守阮的事工，拢在进行顺利。以及伫明仔载开始，有一礼拜的时间，有一群青少年入去到家己欢乐教会。为着社区无靠无伴的老大人，清扫因的厝内，家里早时传福音的时，看到有需要的人，做一样同款。家己周间因要做诗歌的分享，要为遐个细囝举办夏令营，予细囝有机会来亲近你，听见你的福音，求你特别看顾保守。在这中间，每一个团员的身躯、心灵，拢会当得到勇气，无予撒旦有机会来甲伊攻击，直到因失去因的信心甲勇气，更加保守因出入拢会当得到平安。不管是伫咧行路、骑车、开车，拢予伊无损伤。更加求你的信心最高伫迄个地区的百姓。让囡仔来的人都会当拍开因的心门，有机会来认识你，也特别将天气交托在你的手，无风台、无地沟影响因的时间甲出入的安全。我特别求你继续听阮在你面头前的祈求，找派一个牧者到阮的中间，无用阮这份恩魂，祝你确实知影阮的软弱，在这中间。阮所做的实在有真多无够量，阮真正无照你所甲阮交代的，阮着尽心、尽性、尽力来听你。恳求你也会当体贴阮的软弱，紧紧扶着适合阮教会的牧者，可怜阮应付的灵魂，因为无牧者，伫到阮中间，经常有人滑倒，有人失败，有人腰脆干。由你的信心看顾保佑我，也会当互了搁较感动阮的兄弟姊妹，阮大家会当遮勇敢扛起阮的脚步，搁一遍，阮会当同心合意来做信工，也互阮教会的兄弟姊妹每一个人拢愿意伫主你面前讲主，我伫遮找我，找我。来做会宣扬你福音的国度，我求你也加添祝福伫阮教会各团体，伫无牧者甲传道的期间，祝福予团体的会长有搁较够力的智慧计划时间，予干部有勇气甲信心做会来担纲，也予阮的会友、客友有热心的心做会来参与。大家在一中间互相扶持、帮助，同心合意，服侍圣工以外，也予阮伫咧人命的生活内底，会当得到你的更新甲充满，彰显你对阮的疼，通予福音会当搁再落实伫阮的信仰生活内底。也为着阮教会，阮有真济辛苦白行的兄弟姊妹，伫你面头前恳求。求你伸伊伫个手，看伫因病痛个所在，予因通过治疗，恢复因个健康，予因个心也有通有一个喜乐。因为你甲阮讲，喜乐个心就是良药，通予因早一日甲阮伫即个生命中间来做伙学乐敬拜你。今仔日阮感谢你差派你个差派你个牧者、任牧师，佮一遍来到阮个中间。将你活命的话引起我，安慰我忧伤挂虑的心，让我腰骨的心灵通得到帮助。通过安尼，佮一遍困难来跑走天路，也求你平平手术伫南无师伊的服侍中间，予伊的服侍的过程真正是哪得到困难，也哪去得到你的疼痛。求你看顾保守我今仔日的聚会。阿弥陀佛，面头前恳求感谢，是奉主的圣尊名求。阿弥。
我